亂流不羅鋪，此事人事清世做，因應駙馬反身逃，騎馬疏林轉入花間路依無自取。公主，駙馬爺，乜你嚟咗啦咩？公主請下樓。雲髻新裝衣合花，彩線穿成新娘袍。還抬走脫單身童，引來吧妖青來不理與舊養居，10里搬來新鳳殿。玩具公昂齊向金馬枝。對你再度傾心，今夕小樓為你安排好合歡嘅筵席啊！係呢，駙馬爺，點解霎時之間你又會得來呢一件紫羅袍、花紗帽㗎？公主。所謂天有不測風雲，人有旦夕嘅禍福呢。今日最難得者係清帝仁慈，將我重新賜封駙馬，仲叫我迎接你反攻曹添啊！駙馬爺，既然清帝咁仁慈，派來寶馬相居。咁你又認為哀家應該點樣做呢？公主，我以為我哋嘅合歡宴擺在小樓一角就略嫌局促啦。照我睇，應該要擺在深宮大殿，受千人拜、萬人拜，一聲伯樂，後擁前夫啊！破面都可以自乾，夫妻情難反目。我咁樣做法都係因風使你啫，何必要辜負錦繡嘅前途呢？我呸！劫餘只剩3分命，都喪在此人間，戰丈夫啊！
令那堪埋我為青葱，青身今朝有今好，我也不再愛慕我罵句狂夫，恨夫我共你陰笑意濃，我自此肉眼無。我想變那節更美曾埋去情錯，聽我一生好苦，犧牲夫婦換來代價高，書生滿去熱血頭腦。你夫為孩未壯，輕被羅，若要重還故都，要佢先安低無，開家式被羅湖，你上表陳則我愛過。佢為了招安計，必要隨我兩馬雙帝女花都曾遭百劫，我仲有乜嘢力量救太子於囚牢，安先帝於陵墓呢？公主，想你一生聰明，唔使我再多講，你都心領神會啦。我望你收下表彰，等我代遞上朝，事若可成，則重返舊巢；倘若難成大事，我當以頸血前公曹啊！駙馬爺，你雖有經世之才，但哀家誓不是以朝，我又點能同你在清宮同偕到老呢？公主，若果帝女花不入清朝，清帝又點樣履行三約呢？你放心啦，我希望坐於清宮，詩聖之日，花燭之時，我準備夫妻雙雙，養育於含章樹下。我嘅節義都難污嘅。駙馬爺，你此話當真？當真。果然，請公主收表。如此上，溫花時候。
你且向泉台求父母啊！自有神人把你嘅玉碗扶白公主。公主呀，公主，我而家去啦。無人蹤，此後夢魂常返。